这是阿言家吗？哦，是的。我是他妈妈，她在吗？阿姨，快进。哎，阿言，啊，妈，您怎么来了？我带可心来了。哦，你先坐吧，我收个衣服。阿姨，哎，这也是你第一次来阿言家吗？是。阿姨，我今天这样冒昧的拜访，阿言会不会？没事没事。阿言喜欢吃什么？一会儿我们带他去吃点好吃的。好。谢谢啊。阿姨你好。哎，谢谢。那你们慢慢聊。阿姨喝点水吧。你喝吧，你喝吧。那可心，坐会儿啊。好。你在忙什么呀？热菜，阿姨。咱俩之前见过吗？我怎么觉得你那么面熟啊？见过的，在高中的时候。你们现在学业这么重，他早恋肯定会分心的。你真喜欢他呀？喜欢他就忍一忍，等上了大学再说。你就是跟阿言早恋的那个小姑娘啊？我们那个时候真的没有早恋。哎呦，跟你说啊，阿言这小子从小就叛逆，那没少让我们操心。小学开始成绩就一般般，本来我们都放弃了，可后来也不知道因为什么死命的学习，没想到你是他的新室友啊。你明天有空吗？我们可以一起去看电影呀。阿言从大学毕业好几年都没处一个对象，哎呦，把我们给吓的，还以为他是受了我们不让他早恋的影响。你怎么都自己洗衣服的呀？妈。阿姨，那你们慢慢聊，我先回房间了。好。那个小鬼搞的蜜。哥，你跟他合租还是个女生，你跟爸妈说了吗？你消失了那么久，我当然得问问清楚了。我前段时间不是出差去了吗？可心，哎，阿姨，你再坐会儿，我跟阿言说几句话。好，再坐会儿。我说你怎么回事？上次约人家于小姐，后来你就不见了，是她妈妈发现不对劲来找我，我才知道你俩一直就没联系啊。你跟妈妈说说呗，你看不上人家，是不是心里有别人？是不是刚才看到那小姑娘？她是不是你女朋友？哎呀，她是不是你女朋友嘛？要是阿姨怎么突然那么激动？费心帮你张罗相亲对象。目前还不是。那你是不是喜欢人家？臭小子，喜欢就去追。你是男孩。桑叶也喜欢那个女生。哎，行了，我的事情你就别操心了。我不操心你，我操心谁呀？你真是的。听起来，桑叶似乎真的对那女生有意思。我们吃个饭呗。废话，赶紧的，快换个衣服啊！收拾一下。哎，这东西上糊了。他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你们住一起，要是失火可就糟了。赶紧关，赶紧关。可心，一会儿我们出去吃饭去，想吃什么？都可以，阿姨。你看阿言喜欢吃什么？吃了吗？
一起吃点。你还没吃饭吗？还没有。你不吃吗？你先吃，我洗个澡。我加热了一下，等下一起吃一点吧。你不是要先洗澡吗？饭菜当然要趁热吃了。不知道他约会的情况如何。我知道你现在可能还不太能接受，但是请你相信我，我一定是你最适合的那个人。怎么了？不饿？还是你想问我约会顺利吗？不想。我是想说，你最近是不是在公共区域穿的越来越过于暴露了？正常穿搭又无不良引导，怕自己把持不住。我还可以。就不能控制点啊？我知道，我这张脸长得容易让人犯罪，但大家都是成年人，就不能有点定力？他说话你一定要接，也不能太明显，暧昧一点。真没有，我怕我会犯罪。完了，我说什么？这哪暧昧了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多注意一点就可以了。等会儿，说来听听，你怕你会犯什么罪？就是接你的话嘛。哦，你想侵犯我？啊？敢就过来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就是不敢了。送头牌果然很头牌，不过我为什么要敢？原来你是摩羯座的呀？土象星座，我有好几个朋友都是摩羯座，他们性格都特别好，但是霸道的时候呢，又谁都不让。这种反差萌让摩羯座显得特别可爱，我还是很喜欢摩羯座的。而且摩羯座也特别喜欢交朋友。但是我刚好很闷。哎呦，洗手间好多人呢。我走了。啊，其实好，谢谢。哎呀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不是请我们吃饭吗？菜也上了，单我也买了。可是你都还没吃呢。请吃饭也没说一定要吃。王英。哎呀，阿爷，阿爷。
你来啦，我比什么都高兴，一高兴就年轻10岁。这个呀，比用什么护肤品都管用。喝茶。这是，阿姨，我真的太没有用了。又怎么啦？我本来想要应聘华人实验室的研究助理，以后在事业上也能多帮帮云城，我们共同语言多一点，他也能早一点回心转意嘛。可谁知道，这个岗位分给了顾云峥，顾老师。苏维安就是顾云峥的女朋友，那我再怎么努力，也都没有用了。这不是作弊吗？华人这么大的医院，怎么能允许这种事发生呢？是啊，我当时出事的时候高手云集，不是8年制的博士，就是7年制的学硕，他一个本科生，怎么就能够通过复试的？这一定是顾云峥上下打通了关系。这个女孩真不简单，华人岂能容她为所欲为？行，我知道了，等你叔叔回来，我就告诉他，他一定会严肃处理的。嗯。还不睡呀？哦，这就是。听说云峥交女朋友了？你听谁说的？这个你别管。我还知道他的实验室现在正在招人呢，是不是？嗯，我们组里缺一个研究助理。哎，你怎么还关心这个呀？他的女朋友就在这个研究助理的候选名单里。说什么？谁？苏维安。就是备选人里面唯一的一个本科生，人家都说这个岗位是因人而设的，要不然一个本科生怎么能把博士生、硕士生都 PK 下去啊？你说，要不是因为这个，还能因为什么呀？太不像话了！是这个研究助理的学历要求不高，但我绝不允许他儿女情长和工作混为一谈。工作单位里这是大忌。哎，你可千万别跟云峥发脾气啊！你们俩关系本来就不好，你要再说他交女朋友的事儿，那他心里指不定怎么记恨你呢。那我也不能由着他为所欲为吧？那个小冉也在应聘这个职位呢，要不你把这个职位给他，不就什么事情都解决了？冉见不见我不管，这个苏维安绝对不行。就是他吧？是他，这边上是他，太过分了！我们在这儿拼死拼活的学，结果他就是本科毕业，找了一个教授男朋友，直接解决工作上的问题，真是受够！看你的书，看他那样，真是受够！嘘，小点声，别被他听见了。内定的早点跟我们说啊！害我们白跑一趟！哎呀，你小声点吧，别被他听见了。怕什么呀？他敢做，还怕被说啊？走了。平时静悄悄的华人校友群，怎么突然这么热闹？看一下。走了，小老板。怎么了？慌慌张张的。你看，大小微信群都在传，苏维安是学术妲己，和顾云峥权色交易。你看，这条更过分。苏维安抢论文署名不成，被迫退学；顾云峥冲冠一怒为红颜，公报私仇抢温冉名额。这都是谁在带节奏造谣啊？温冉，
糟了。我去，这什么呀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行，那么多人呢？不是，你们学医的人智商不是都很高吗？怎么还有人信这种八卦传言啊？这一看就是温然搞的鬼，他太不要脸了。也不意外了，这是他一贯作风。温然，你看，顾医生实名发帖了。还发起了投票，是否支持公开家事？哇，大家喜欢看热闹，肯定支持家事的人多呀。薇然，顾医生这招霸气胡骑，帅。老师，为什么最后录取的是温然？医院不会真的相信网上的那些流言蜚语吧？是您亲自主持的整个面试和笔试，整个过程都是公平公正的，不能因为一篇乱七八糟的帖子就取消掉苏维安的录取资格呀。云正啊，不是因为那篇帖子，在帖子出来之前，录取的结果就已经定下来了。那为什么不是苏维安？您不是跟我说他不管是笔试还是面试都是第一吗？不错，苏维安的面试还有复试成绩啊，的确是第一。但是，综合学历分数以及在校绩点等等成绩，温然都与他不相伯仲。而且呢，杜院长也认为温然更具有科研的潜力。杜院长。云峥，苏维安的笔试和面试都是第一，你凭什么滥用职权不予录取？这个人能把医院搞得不得安宁，你信吗？他当初为了争署名权，能撕破脸，闹出那种丑闻。我绝不允许这种工欲心计的人在华人的实验室里兴风作浪。没有调查，是没有发言权的。明明被抢署名的人是他，被泼脏水的人也是他。苏维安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他在医学上有天赋、有能力，更有热爱。我实验室就是需要像他这样的人。是实验室需要他，还是你需要他呀？你以为所有人都像你这样吗？公私不分，随便找个护士带回家做老婆。哎，老杜，云峥，你再怎么生气着急，也不能不分青红皂白。我当初是辞了职才跟你爸爸结婚的。再怎么说，我们也是你的长辈，怎么能把话说得这么难听呢？顾云峥，你不用跟我扯那些没用的。你不就是为他来向我求情吗？求情得有个求情的样子。就你这个态度，休想让我改变主意。我不是在提谁求情，只是竞争本来就应该是公平的。我实验室聘请的研究助理，必须是靠实力获得，而不是迫于什么舆论，或者是通了谁的门路。请您看一看，已经有超过90%的人同意公开家事。这件事情不仅关乎到苏维安和我的名誉，更加关乎到华人的声誉。如果您想公平公正，那就正大光明，再比一次。郭云峥，论坛上的帖子我看到了，说的有多难听，你知道吗？你是怎么保护他的？你凭什么怪到我身上？这件事情很明显，始作俑者就是温然，你们俩的破事儿，
为什么每次都要殃及到维安身上？我不知道你用什么花言巧语，骗得他宁愿在你这里作为一个小助理，也不愿意在我这里当一个负责人。如果你再让他平白无故的蒙羞，我对你不客气。原来杜总拿劫灰实验室负责人诱惑过维安。谢谢你的提醒啊！如果你不说，我还不知道维安他原来这么热爱医学，热爱科研。顾云哲，不要利用维安对你的感情，再让他受半点伤害，咱俩没完。我跟维安的事情用不着你来管，你看好自己的前女友，让她离苏维安远一点，否则我不会善罢甘休。这是什么？家事通知，是不是你的帖子起作用了？对啊。谢谢我的顾老师。苏维安同学，那我们这次就在所有人面前拿出你的真本事，让我们正大光明地赢下这一局。必须的。又跟大学时候一样，你又帮我建了一次考场。加油啊！各位老师、评委们，在加试之前，我想先说几句话。我经历了笔试和面试2轮考试，获得了这个研究助理的岗位，整个过程公正、透明。我不知道再加试一场的必要性在哪儿。如果这次加试仍然是我胜出，是否可以到此为止？不要为了给个别人开后门，浪费学校的公共资源。这次的加试啊，就是最后一次考试，录用结果我们会当众公布的。好的，主任。既然都考了2轮了，你们就简明扼要的说一说，你们认为作为科研助理最重要的品质是什么呢？好的，我认为做科研最重要的就是坚持，不能半途而废，不能碰到一点问题就逃避。我经历了8年不间断的寒窗苦读，获得了华人医科大学的博士学位。在校期间，我获得了科学杯1等奖等诸多奖项，也是付出了巨大的努力。我深知，成绩是过往，也是累积，只会更加坚定我对科研的热爱和追求。苏维安，该你了。好，我认为，作为一个科研助理，最重要的事情是要脚踏实地，一步一个脚印做好每一件事情，每一个数据、每一个推论、每一个实验，都应该是严谨的，不能急于求成，更不能弄虚作假。苏维安，你这么看重数据和实验，那你有发表过什么科研成果吗？而且你中途退了学，你真的了解学术研究意味着什么吗？我了解。在校期间，我完成过一篇专业论文。这是完成吗？完成和发表可不是一个概念啊。我的论文曾被人发表在影响因子大于6的杂志上，我想我的论文质量应该不错。那怎么你这个文章的内容和温冉获得科学杯1等奖的论文一模一样呢？你们是共同发表的吗？那为什么不共同署名呢？我也想知道为什么。主办方在接收到我的举报信之后，第一时间撤销了1等奖的奖项。我也很好奇，
为什么这个被撤销的1等奖会出现在温同学的简历里面？各位老师，这个科学杯1等奖虽然被苏维安同学恶意举报，主办单位也只是暂时收回了奖杯，获奖证书还在我手上。后来我们向主办单位提供了详细的证明材料，导师确实是根据工作量和贡献量来决定的。这个第1署名，并不是我抢他的。你我都清楚，我离开学校的时候没有带走实验日志，所以你断定我拿不出证据来。但是老师们都知道，科研是环环相扣的严谨，做不得1点奖。那篇论文中使用的是荧光染色法。温同学，作为这篇论文最大贡献者，你应该很清楚实验的方法和步骤吧？是。我想也是，因为你在另一篇论文中采用了一模一样的荧光染色法。我想请问，在试验当中，你用的依抗是哪家公司的？时间这么久，事迹这么多，怎么可能一一记得？不记得。文章中明明写的是 Meka 公司。那就是吧。有什么问题吗？那你可以告诉在座的各位老师们，在试验当中，你是用什么方法避免假阳性的吗？这个在我论文里面的实验报告当中有具体方法和详细材料。在我举报的那篇论文里面，试验采用的受体蛋白依抗是2014年3月从美国发出的。抗体公司在这批次中做特殊标注，增加封闭时间，减少依抗孵育时间，而且要加用试剂冲洗，避免假阳性。这一批次之后，试剂就做了改进。但是温同学，他在新一篇的论文当中采用了一模一样的方法，他跟他的审稿老师都没有发现，用他的实验方法根本得不出实验结果。温同学，新论文是你自己撤，还是等待再次举报？我可能记错了，我用的那个试剂可能就是2014年3月那批。2篇论文相差3年。怎么可能用一批试剂呢？第1篇论文实验刚刚结束的时候，因为试剂消耗过大，贺晓光老师还叫我去申请加购新试剂，这都是有记录的。学长，那个，我可能是用了科里其他老师没有用完的试剂。老师，我没什么可说的了。家事没必要继续了，到此为止吧。人事部马上出一个方案，彻查近5年来各科室发表的论文，凡涉及学术造假，绝不宽容。王主任啊，尤其是贺晓光和温冉署名发表的那2篇论文，一定要彻查。科学研究容不得任何造假，我们华人也不是个藏污纳垢的地方。杜院长，那今天的评分和结果是什么呢？我宣布一下，从今天起，神经外科立即开展全科整顿，严查学术不端行为。吴云正医生，你来负责科里论文的审查工作，任何瑕疵都不能放过，啊？好。
小老板，谁赢了？谁赢了？小老板，苏维安赢了啊！耶！我就知道他会赢。来，吃饭了。怎么样？这个可是我上学的时候做实验专用造型，像不像医生？你就是医生。来，拍张照。3、2、1，好。看，来了。像是那么回事吧？维安，这次你跟温冉 PK 赢了，但是不代表那些流言蜚语就会消失。你真的做好准备要跟我一起工作了吗？当然了，我可是堂堂正正进的华人，不会给你丢人的。光不丢人可不行，我的要求是很高的。哎呀，我知道，知道。以前被你怎么折磨的，我还历历在目呢。我说真的，我们这次一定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找到动脉瘤和 HDQ39有关的直接证据，否则就有可能会有新的不良事件发生。我们这段时间的工作量和之前相比，只会有过之而无不及。你要有心理准备哦。香吧？我好像闻到了狐狸的味道。你，我后悔搬过来了，简直是羊入虎口，给了你这个奴隶主奴役我24小时的机会。怎么舍得呢？顾老师随时化身咖啡师、按摩师、清除师，24小时竭诚为苏吐水服务。你身份倒是蛮多的嘛，还差一个苏家准女婿的身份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带我去见兰姐啊？得寸进尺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坐地铁，你开车，一会儿医院见。哎，不是维安，你就不吃了吗？我去医院吃饭吃，第一天上班不能迟到。我辛辛苦苦做的。不住在一起了，也不能一起去上班，委屈。好啊，苏维安，你为了报复我和贺老师，就在这么多人面前当众抹黑我。陈述事实而已，怎么是抹黑了？上次我跟你视频的时候，你早知道抗体有问题，你怎么早不说晚不说，偏偏在家事的时候说？温冉，以前我把你当朋友，你问什么我说什么，你求什么我帮什么。但是从你在贺老师那儿颠倒是非以后，你就不是我朋友了。你别以为你有多厉害。是，实验是你做的，论文也是你写的。可是如果没有爸爸后期的润色，你以为你那些内容能上6分的杂志？原来那篇论文的后期修改出自温教授啊。确实，以你的个人能力，改不了那篇论文。当初你求着我，把你姑姑弄进 HDQ39临床实验，我也做了。你到底要我怎么样？我确实应该感谢你帮我问你爸爸，但是我打听过了，我姑姑是严格按照隐蔽分组规则的，这也能是你邀功的理由吗？当初是你自己求着要进我爸爸的试药，后来也进了，现在出问题了，你就要搞事情。我早该看出来你就是这种忘恩负义的人。温冉，科学研究跟个人恩怨无关，不要总是混为一谈。知道就好。所以你再怎么讨厌我，不要干涉我父亲的药物。如果你敢糟蹋别人的心血，我跟你没完。杨亚怡，你干嘛污蔑小冉啊？学生会主席，你们公平竞争就是了。维安，嘴巴长在别人身上，我们管不了。我亲眼看到温冉把一块手表送给上一届主席，候选人之间的评分很接近。
你应该知道他那一票很关键的。杨雅怡，你误会我了。学长刚好打球，把手表落在了球场，我捡到了还给他而已。你捡到的是带有圆盒的全新手表吗？我看得清清楚楚，你休想抵赖。你有证据吗？苏维安，温冉在撒谎，我没有骗你。骗不骗你也拿出证据来啊！下次别乱说。早晚有天你会知道，你为什么样的人出头。贺晓光被谈话，温冉撤销博士学位。天哪！他俩是被开了吗？亲爱的苏同学，第1天上班别忘了打卡考勤哦。你什么意思？我问你话呢，你就是利用温冉和苏安的矛盾，故意给我泼脏水，对吧？这么下三滥的手段你都使得出来？贺医生是不是记性不太好？究竟是谁为了巴结讨好权威，抢了自己学生的学术成果做嫁衣，污染了华人的学术环境啊？行了吧你就是院长和王主任希望看到我们两虎相争吗？两虎相争。两虎相争的前提是两只都是虎，像贺医生这种抢了自己学生论文的人，只是学术蛀虫罢了。你就是挟私报，你都是为了他。苏安是什么人啊？那就是个疯子，他敢在室内年会和温教授打赌。温教授什么水平，他什么水平，那是一个 level 吗？哎，我还真心劝你啊，不要拿你的名誉给他背书。那如果他证明我离开华人，你除了要离开华人，你还要当众承认你当年对他做的事情，向他道歉。如果苏安不能证明这1939确实能引发动脉瘤，你和他一起离开华人，敢吗？一言为定。说到做到，1个月期限。你们看到招贴栏没有？这次院里彻查学术不端，真给了贺晓光和温冉严厉处罚。贺老师有这黑历史，以后呀，估计身迟无望了。温冉也被取消博士答辩资格了，变成本科生了。这苏冉可真厉害啊！完美诠释什么叫做女子报仇3天不晚。人家现在可是过了。苏维安，你过来。怎么啦，顾老师？亨廷顿多巴胺能系统的治疗药物主要分几类，作用机制是什么2大类，针对运动症状和非运动症状，主要作用机制包括抑制 VMAT 和直接阻滞多巴胺受体。目前在研的药物当中，近2年来进入到临床3期的药物有几种？3种，分别是 NRT057、HYD902，还有 HDQ39。但是前2个药物在瓶颈期已经停滞1年多了。瓶颈期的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很复杂。这2个药物在3期临床结果的论文里有过一些分析，还有亚组分析也出现显著性的差异。有一种说法是，这个药物的作用可能是长程的，观察时间不够长。那些药厂为自己留后路的话，就可以不用再说了。你自己的分析是什么？样本量毕竟大了几倍，有可能是结果遭到了稀释。你是说3期的结果不准？不是，我是说2期结果可能存在偏移。哪里的偏移？
2期临床的结果当中，入组患者的病程用什么来表示？中位数。3期临床中，入组标准的依据是什么？这个是补充材料里的内容，我只看了正文。8个小时，10篇文章，平均每篇文章40分钟，你都看了些什么？不管是正文还是补充材料，这些内容对于评价一个研究都是非常有用的，都是非常重要的。你为什么答不出来？对不起，顾老师，今天之内我补上。顾老师，知道您一向要求严格，可是苏同学毕竟连研究生都没读完，第一天上班就给人家布置这么多任务，做成这样已经很不错了。他跟其他人来比，做成这样确实已经很不错了，但是他自己的实力远远不止如此，做成这样，根本没有宽恕的余地。苏维安，如果你拿不出实力，就永远只能被人诟病靠关系。好的，顾老师，今天下班之前我会精读一遍，包括补充资料。我排了老长队才买到的。老板，你学过变脸呐？一下班判若两人。什么老板？你才是老板。我怎么敢呢？老板布置工作的时候颐指气使，吓得我现在还在瑟瑟发抖。哪个老板那么作妖？我帮你收拾他。我还以为今天当众那么说你，你真生气了呢。我有那么不识趣吗？我知道你是在帮我，而且确实是家事引起的论文整顿，大家难免对我有怨气。不过呢，你对我越严厉，大家就会越同情我。是，也不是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刚才是真的想训我？回家说。先吃，吃完再说。先说，说了再吃。维安，我为什么要让你看那些文章？了解所有的研究进展。我们的目标是什么？求证 HD-39的问题跟动脉瘤的关系。没错，你想过没有？为什么研究机制相似的同类药物总是在3期临床的时候失败？在这种情况下，比起论文里面那些冠冕堂皇的论述，我们难道不应该了解他们真正在做什么吗？你难道不应该全面掌握补充材料吗？应该。是我考虑的太少。那就从今天晚上开始啊，我们两个一起一个字一个字地把这10篇论文过一遍，在论文当中找到突破口，来设计实验。这么痛，就不应该跟老师谈恋爱，每天都有看不完的复习资料，还有考不完的试。怎么？怕了？现在后悔可来不及了。你说，别的情侣也跟我们一样，整天没日没夜的搞事业吗？你不想搞事业，难道想搞点其他的？吃吧。沉迷学习，无法自拔。吃吧。来，先兰花。妈，云城回来了。着急叫我回来什么事儿啊？爸呢？哎，你别喝那个，
这是我刚煲的雪梨银耳汤，给。你们一个个都是大忙人，都没人陪我。有什么你就直说。我这不是听说小冉没应聘上那个研究助理的职务吗？医院他也待不下，要不让他上你的结辉公司？怎么公司运营的事儿你还插手啊？妈知道你们俩分手了，温教授现在研究的那个项目呢又出了点问题，可小冉对你的心没变过呀。况且你的公司也需要像小冉这样知根知底、一心为你好的人，去帮你解决一些棘手的问题，不是？棘手的问题。云城，我就说嘛，我们3年的感情怎么可能说放下就放下？小冉，听说那个研究助理的岗位，最后你没有面试上。结辉现在正好缺一个市场经理，来公司帮我吧。云城，我之所以去面试研究助理，就是想着不管什么时候，只要你需要我，我都能在你身边。只是没想到会被苏维安暗算。之前跟他视频的时候，我问他染色后假阳性太重怎么办，他当时都没有提抗体的事儿，他就是故意陷害我。这些都不重要，你的能力我心里清楚。只是公司对于业绩审核是有要求，不能因为你是我介绍的就放宽标准，这一点你能理解？当然，我不需要什么特殊待遇，只要能够在公司远远地看着你，我就知足了。云城，我知道你以前喜欢过苏维安吗？再见到他，你心里肯定放不下。不过他现在已经是顾云峥的女朋友了，我们还能不能？小冉 ，HDQ39，我投入了多少的心力，这些年你都看到了。现在公司出了这么大的一个负面新闻，能不能顺利上市还是个未知数。如果不妥善处理的话，对结辉是一个致命的打击。所以，我现在没有心情去考虑别的事情。破盲结果显示，这3例出现不良反应的患者服用的都是 HDQ39，而不是安慰剂。这个你怎么解释？老师，样本脱落不超过10%，不会影响 HDQ39的上市。我们还没有搞清楚药物的副作用，能轻率上市吗？只要流程合规，上市是不会受到影响的。你现在准备材料，上报伦理委员会，让他们来决定。老师，患者是在脱落以后才出现的不良事件，不是必须上报。小点儿，你别忘了，我们是医生，我们考虑的是患者的健康为第一要素，而不是其他。我研究 HDQ39就是为了能够真正缓解亨廷顿舞蹈症患者的症状，而不是要追求什么上市盈利。你现在说这种话，不像是一个张和医院的医生，倒像是一个结辉公司的员工。老师，你说说，结辉公司给了你什么好处？老师，我承认，我是有一些急于求成，那也是因为我不想眼睁睁地看着咱们这么多年的辛苦付诸东流。我跟结辉公司真的不存在利益输送。你要是不信，你可以去问问温小姐，她现在已经是结辉公司的员工了。你说什么？
文文，你回来啦？哦，老温，喝口水。小冉，你为什么没跟我们打招呼，就入职结婚了？啊，我不想搞临床，我想搞科研。云城呢，正好有个空缺，结辉又是大公司。哎，小冉，我不是听你之前说你要应聘华人实验室的研究助理吗？哎，是啊，我考虑了一下，我觉得那个华人的待遇不如结辉好。你是不想干了，还是不能干了？你入职结辉的来龙去脉我已经搞得很清楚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女儿是被华人开除的。小冉，你爸爸说的是真的吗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不是吧？是那个苏维安，他一定要跟我争那个研究助理的位置，他就是想证明你的 HQ39有问题，他不怀好意。小冉，你怎么还在撒谎啊？当年那篇影响因子6分的论文，苏维安才是一作，